你再看这个画面，这个是成都外环最美丽的绿道，它称为什么？是天府绿道，是非常棒的生态公园。而且这个的话，国际媒体还大幅的报道，活在这个地方的人真的是人间天堂。可是你没有想到说，当中国现在被全世界包围，包围了之后，习近平内心居然有一个非常强的不安全感，就是如果打仗的话，人民吃不饱不怎么办？打仗的话，如果粮食出问题，他的政权就要出问题，你就看到。 这么美丽的生态公园，这么美丽的天府绿道，现在干嘛？现在怕把退林还耕，变成这种像拉犁头的耕地，全部都变成黄土地，我不懂啊！中国有这么大的压力吗？中国有这么大的恐惧感吗？中国现在刚刚讲的，你竟然把这么漂亮的绿地砍掉了以后，变成黄沙地，黄沙地以后拿来种田，种田难怪现在中国这两年。 它的沙尘暴又越来越严重了。对，导播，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天府绿道这个画面。这个天府绿道是很夸张了。这过去的天府绿道是过去成都人的骄傲，它是在把整个成都这个城市外面有一整圈超过100公里的这个绿道串联121个生态公园，做成一个环城的。 大型的巨大公园里面非常非常漂亮，有河有湖有荷花，而且呢非常多的成都人都会去这边去做野餐啊玩乐，而且有一个生态体系。可现在中国要把他们全砍了啊！这么漂亮都要砍掉？对，他们砍掉干嘛？就我们讲的退林还耕，砍掉拿来种粮食啊！所以现在成都人看到这个东西，全都发疯了。竟然有人特别去算说。 你花341亿打造的天府绿道公园，这是人民币哦，341亿打造的这个天府绿道公园哦。他说，就要你把它全部铲平，然后按面积去算，种稻子，然后种多久才能回本，种2214年才能回本啊。所以现在很多成都人都疯了，你这样把它这个变成这个样子，对，全部变成河都都。天府绿道变这个样子，对，而且呢，连到原本的这个荷塘月色，就是网传一个知名的人，然后全部种荷花，非常漂亮的地方。 拍谁啦？荷花田也给我这个荷花田，全部给我填平啦，填平拿去种粮食啊！所以中国现在他本来有一个荷塘月色，有一个非常美丽的荷花池，就这个荷花池变成烂泥巴了。是，而且呢，他们退林还耕哦，这东西他们还这样子，他们非常非常要求，就是说我不是说种粮食都可以，我要种可以吃的。 比如说你种梨子不要，种这个蔬菜不要，它就是要种那个稻米啊，或大麦这个。所以你现在看到对，这是山东的一个温室的大棚哦，这个温室的这个棚子，其实坦白讲，种山东大白菜，大白菜呢，他们说吃不饱，全部拆掉，未来给我种类似稻子啊、麦子，要能够吃饱的。 大白菜也是粮食啊，不行，他们就是不是战备粮食嘛，大白菜那是吃好吃嘛。可是中国到底有多强的不安全感？种梨子，这是梨子哦，对，梨子是高经济价值的作物，对不对？一颗梨子可以抵好几斤的稻米，桃花红、李花白，李花已经开满树，还要砍掉，直接砍了。你看他们开始绕廊，拿电锯一个个砍，他是真的来真的。然后呢，如果连李子都砍的话，竹林当然给我去砍啊。所以有那种百年竹林，说这竹林有在那边至少100年了，然后每次有竹笋什么，大家都去采，对，拍谁？ 全部都砍掉了，竹林也不能留。对，而且更夸张是什么？葡萄，山东的葡萄呢，也全部都把它砍掉。这个呢，就是山东葡萄。那这山东葡萄，你看啊、哦，它是连根哦，苹果树啊，葡萄树，用这个，那这怪手嘛，直接去挖、欸。我是农民，我看到会心疼嘞、欸。这个太夸张了吧？非常非常，他们反正现在就要炸出每一公亩的土地，就来拿来种稻子。 甚至更惨是什么？小区里面的公园也全部给我弄出来，小区公园也要种稻，这是小区里面公园啊。那怎么办呢？先把这个草皮全部都撕掉，草皮全部都撕掉才可以施肥啊，整地什么的。所以呢，这种一般的公园哦，也全在小区里面草皮多珍贵啊。对啊，拍谁呢？现在全部都没有啊，所以这是很夸张的事情。你看小区里面都开始挖草皮，对不对？啊，那这些呢，我坦白讲。 原本这些我都还可以觉得说勉强是可以接受，因为那些本来他原本种葡萄嘛，种梨子嘛，种稻子应该种。可是现在中国有点走火入魔，怎么样走火入魔？连那种荒地也开始去搞这种退林还耕，这就完全是为了要让这个。
交报告而交报告吗？因为我们看重庆市长寿山的树木，这东西其实坦白讲，这种树啊，这种是比较本来就比较秃的，对，然后那个土地也是相对比较贫瘠的，不管三七二十，全砍掉了，我先把整个山去掏空再说嘛。而且呢，他这种掏空哦，是把这种山哦，就有一点以为，我坦白讲了，我不知道以为他在盗采砂石，对，跟我们看很多盗采砂石很类似，对不对？那你看一整片全部秃光光，这是广西省的99项林场嘛，然后呢，一点植批都没有，一点没有。然后你看，这是贵州铜仁多座铜仁的山嘛，就变成这种梯田。可问题是，这种没有办法种东西，你知道吗？因为它如果原本就不适合种稻子。稻子要在水乡泽国才能种嘛，你又不是有土地就种，可是没办法，上面交代我要先把这个退林还耕嘛，先把耕地交出来。那不是中国又回到大跃进的时代，人有多大胆，地有多大产，这就是大跃进的时代啊！而且你知道他们砍树应该是有 KPI 啊 ，KPI 到什么程度，连这个报沙尘暴来的时候呢，硬着头皮也要砍树啊！就表示说他一定有下令，这沙尘暴，对，这沙尘暴的时候看，他这摆明的嘛，有下令嘛，比如说7天内把这边树砍完，所以才不会说啊，沙尘暴也要来砍。难怪沙尘暴越来越严重了。好，那更夸张是什么东西呢？他们连那种不适合种耕田的公园地拿来种到这也不是重点，重点是连河川的碎石地也在开采。哎，河川旁边那个碎石头地，那都是石头哎，对，那根本不可能种出稻子。他们硬着头皮就好了，不然长官说要耕地，那我把它变耕地。所以刚刚那上面全部都是碎石头，这要种什么东西？这怎么长？我看不懂，这个土地怎么会有养分？我都看不懂，它本来就不适合嘛。那这个东西呢？因为呢，长官有下令，你看这是做水泥地，这稻采砂石用，这不是拿给你种地的嘛？那因为呢，上面有下令说要这个退林还耕嘛，那就有 KPI 咯，有 KPI 就有人监督。他们现在除了城管之外，有个新职业叫做农管，农管，农管就在农村里面负责管理大家的。比如你在砍树的过程中，旁边就有农管，对，农管就在这边看，然后看着你说，哎，你看农管就要监督，对不对？监督你说到底有没有真的把它砍树啊？对不对？哎，中国现在没有钱了，没有钱了以后，很多城管都被 lay off， 都被这个辞退了以后，哎，不行，农业现在我要增产，增产了以后，城管变农管，对，城管变，而且更夸张的事情是，你知道吗？农管了还会强制干嘛？你原本是种菜，就是拿挖土机去把你家的菜园推平呢。哎，这坦白讲很心疼呢。我们现在看到这是农管了，这在旁边监督嘛，然后就拿推土机哦，把这些种菜的全部都推平，因为菜没办法吃饱啊。而且呢，这你看这都菜对不对？对，全部都要推平它，你以后看不到这些菜，这太夸张了吧？单纯吃米配盐巴啦，照这个做法就这样。那甚至呢，这些农管哦，真的是250。他们呢，因为长官嘛，他就示范大家怎么翻土。我们看到一大堆农管在下面教农民怎么翻土，请问这知识是正确的吗？哎、欸，人家农民种了一辈子菜，还需要你教吗？对。可是因为中国嘛，官大学问大嘛，他就要下去教翻土，下去。这我是不懂了，是这样翻的吗？不是啊，看起来腰就是很痛嘛，那个腰姿势应该不对。而且现在谁用手工翻土嘛？对哈、哦。现在农管了，就硬着头皮，叫官大学问大啦。而且这种农管的，哎、欸，竟然还配备武器，也是蛮夸张的。我看到农管还配备盾牌加警棍啊，有这个所谓的武器来配备。那为什么呢？就是要哎、欸、要这个打那种就是平常不认真种田的人嘛。他哎、欸，当然啦、啊，不认真种田要动手，不认真种田的人啦、啊。甚至我还有看到这个各式各样的农管呢在压榨农民，原本是城管嘛。所以你可以看一路看起来你就知道。中国对于粮食安全是真的非常不安全。可实在话，2022年粮食生产6.8亿吨，消耗7.8亿吨，这波差1亿吨，对，一亿吨是有可能买得到的。对呀、啊，中国现在这么紧张，其实是担心什么？担心打仗。打仗真的担心吗？对，他担心打仗被封锁的时候呢，他就会拿不到任何的稻米，拿不到稻米，他们要做长期抗战的准备嘛。所以其实看这，我们当然一直在笑了。可某种程度。这也宣示了中国在备战的决心，所以习近平呢在1号文件就不断强调粮食安全，粮食安全，粮食安全，其实就是要做打仗的准备。好，廷慧，以前刚刚讲的，中国的空气非常糟，中国的沙尘暴非常的严重，中国的北京的天空永远是灰灰的，所以干嘛？我就开始搞大运动，搞大运动嘛，我要退耕还林，甚至当时哎，蚂蚁金服还花钱哦，你只要去种树，我就给你钱，就没有想到。现在习近平真的内心这么不安吗？习近平真的内心有这么恐惧吗？他真的担心打仗，担心被封锁，封锁了以后中国没饭吃。所以我们就看到这种退耕还退林还耕的画面，
越来越多了。哎，是粮食问题，因为习近平在最近这一两年内在内部召开会议的时候，都一直在强调一件事情。那我们的粮食呢？我们的粮食呢？其实他担心的是什么？如果真的作战的时候，那粮食不够去买呀。不，人家不见得卖给他啊。而且就算卖给他，他现在在收购。你看那个巴西跟很多其他国家都在买粮食，没有错。问题是中国人太多了，再加上他自己本身来讲的话，内部如果说农作物来讲控制在别人的手上，当然他在战争当中他怎么打呢？所以对他来讲的话，更重要的是内部的这个耕地啊，农耕地啊，要确保。那问题是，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嘛。你上有政策说我要确保粮食，要农耕地，但是下面来讲的话，我以前农耕地就被你这样的已经破坏掉了，我怎么再恢复这个农耕地？所以你看到非常荒谬的事情就这样发生了。所以为什么要把这个公园或者树林怎么弄掉之后，再回到原本的农耕地？这是非常荒谬的事情。不是，我不可是你刚刚讲的，哎，你就看到成跟那个成都的那个天府绿道，哎。我觉得那个都真的是人间仙境，你花了这么大的代价，花了这么多的力气，而且得到全世界的一个认可，这么美，完全适合人居住的一个地方。结果，哎，你真的把这个水塘，你真的把这个绿地，你真的把这个绿道，就这样毁掉了。是啊，所以说没有头脑的方式的做法，就会形成现在这个结果。我刚刚提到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嘛，上面要需要 KPI 值，下面来讲的话就随便乱弄嘛。就像以前李克强他说，哎，这个需要那个什么，就是大家用那个所谓发电量来看看疫情之后是不是真正的所有的工厂都在运作。结果大家都把工厂打开，电打开，但是完全没有在运作。那就是上面就看你的电费嘛，看你那个用电量就知道说你这个工厂没有运作，但是底下就这样子，所以变成那么重要，要派人到地方去看，哎，这时候才有真正的有一些恢复运作的方式。所以我们看到中国做事情也是这样子哦，上面讲了一句话，但是下面来讲的话全部都这个乱做一通，那造成现在中国的现象。董事长在谈论中国的时候，哎，我就有一种那种谈论印度过去的感觉。以前我们在谈印度的时候，总有一个字叫 incredible， 一个不可思议的国家。就现在谈中国也是一样，中国现在有一个雄心是什么？我现在要用人民币来取代美金，所以呢，我今天跟巴西，我今天跟阿根廷，我跟很多国家，我想嘛，用人民币结汇，那很好啊，人民币取代美金很好啊。可是最近出了一个案例，中国借给巴西100亿美金，这个在中国的网站炸锅喽。我中国借给巴西100亿美金，巴西把100亿美金。还给了美国，因为他欠美国100亿美金，就还掉。还掉了以后，中国又跟巴西要买100亿美金的大豆跟矿产，付什么？付690亿的人民币。结果巴西就用690亿的人民币当成100亿的美金，我又还给中国。那中国的网民当然讲，哎，我们这创造3赢、4赢、5赢，我们人民币伟大。可是你讲不对了，中国这个算盘是打错了，当然打错了，打错了，个东西撇海了，输大了嘛，这笨的，这个笨到了极点嘛，这样子不对吗？对，但台湾会讲哦，勇猎头挂猎表嘛，什么意思？就简单嘛，你拿100亿美金给我嘛，对，你不管我怎么缴获嘛，最后我还你690亿人民币嘛，啊，这简单，那，啊，你的国家是不是整个就少了100亿美金嘛？对。啊，那这个这一来一去是你料嘛，我无差，对不对？所以你说，如果我借你100亿美金，你就应该还我100亿美金。我要还你100亿美金啊，结果我现在不用啊，我现在还你600亿人民币啊，690亿人民币，那就这个事情就打得呼呼的薄啊。对，那你这个国家，你是不是少100亿美金啊？对，那我不欠，我还掉老美了嘛。对。是不是婉转是用猎头挂猎表嘛？那所以今天就算我手上又多了690亿的人民币，啊，我中国再印就有了。那你差，你有差600亿人民币？你中国有差600亿人民币吗？没有。那每一个国家都讲的国力的彰显，有个就是说外汇存底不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国力的彰显的一个基础的计算吗？对，每一个国家的 credit 信用平等。都在平等说，你这个国家有很多条件啊，但其中一项就是你要有外汇存底，不是吗？对，台湾有外汇存底啊，那你现在就把你的外汇存底去送给巴西嘛？对，就是这个笨，就是个很笨的一个行为啊。那你给我的690亿的人民币，在这个在全世界又不能流通，不是他不能流通，你不是这样，不要算流通问题，就是你这个国家就少了100亿的外汇存底，就少了100亿外汇存底，啊。所以你的意思说，我不要，你要赚多600亿人民币，你多6000亿人民币也没意义啊。等于说，现在在台湾有很多人帮中国敲锣打鼓，在帮中国敲锣打鼓，说哇，中国伟大了，中国伟大到什么程度？
中国现在跟俄罗斯结汇用人民币，中国现在跟巴西结汇用人民币，中国跟阿根廷结汇用人民币，中国已经要取代美金变成了这个全世界最重要的货币，可是你拿到的都是一些烂货币，然后呢你现在的美金越来越少，搞到最后你手上这些烂货币越来越多，你的人民币越来越多，然后你的美金越来越少，你说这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那就是他今天中国会让美国人感到有压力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他买了很多 T-bond 美国的债券，对，还有他手上有很多控制很多美金嘛，不是吗？结果你现在把你的美金去换，跟阿根廷换阿根廷币，跟俄罗斯换俄罗斯币，换卢布，你的最后你的外汇，你的美金越来越少，你手上的烂钱一直越来越多，这怎么会是对中国好事呢？他不是讲说中国崛起，人民币取代美金吗？那你就那人民币印就有了吧？你那美金要赚才有啊，你要有人做工才赚钱，一个 iPhone 才赚几毛钱嘛？那好不容易你的14亿的这种百万大。把14亿的大军就帮你赚了几千亿人民币，结果你就开始100亿100亿这样搞掉。我跟你讲，那搞一年就搞光了，那什么国家就完了嘛，谁跟他玩呢、啊？所以这是可怕的事情。不，他就是不是这个天才政府干的天才事嘛？因为他们现在有一个天才的一个领导，就是习近平嘛。习近平他不懂这个东西嘛，对，他只认为说这个事情是一个，这是个买，这个就是是他。为了人民币然后能够在全世界招挑，对，这个是一个有面子的事情嘛，他只是想到民族复兴啊，对，没有想到啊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没有想到口袋破个洞，他的美金又跑到哪里去了、哦、跑到拜登的口袋去了嘛，那不是笨蛋吗？对不对？他跟拜登在吵架，结果他中国人民币通过巴西去了，去美国了，对，不是中国的美金透过巴西跑到美国口袋，对啊，他少了人民币，美国回收了人民币，那这个美国当然高兴了、啊，那巴西当然高兴，那这种买卖谁不愿意跟他交朋友？对，难怪我看那巴西，你看那个巴西那个总统，那个敲大拇指，这最近听到的巴西总统的消息，全部在讲习近平好话，那讲的高兴的不得了，那当然你看了、啊、中国网友当然翻脸了、啊。哎，中国网友其实看清楚啊，他说你说的这么麻烦，就是拿矿石换美金，解释。我们拿100亿的美金跟700亿的人民币，结果我们得到了铁矿石跟700亿的人民币，好处在哪里？对，好处在它的矿石啊，那个矿石是问题是会不会变成现金？那个就是我们要讲的另外一个东西，就是你这个现金流哈、啊，你的这个你的我们的信用平等里面跟你的现金流量有发生关系，对，还是讲的存底的问题嘛？你如果你的美金存底一直在下降的情况之下，你的国家就没有余力，就好像现在很简单一个概念，我们现在讲另外一个国家嘛，俄罗斯嘛，俄罗斯被踢出了这个美国结算系统，对不对？对，他没有美金了嘛，他没有美金怎么办呢？没有办法买他的消费日用品跟其他产品，对不对？对，就很惨了、啊，所以他卖的天然气卖出去拿不到美金呢、啊，因为他只能够换卢布啊。所以他就想尽办法在这里面搞来搞去啊，他就把他的这个油换成了这中间的人换成了美金，美金再绕回来，因为美金还是全世界最大的通货嘛。可是中国不是讲，而且在台湾有很多人讲，台湾都有很多人讲，而且是很重要的讲，美金没落了啦。那你叫那些台湾讲美金没落的人，请他们把人民币去换美金就好了吧？不就那么简单？大家不要嘴巴不要吹牛嘛！你就没落了，你就把美金丢出来去换人民币，把它放到银行里面，放到你家床头慢慢存。你看它存一年会变成什么样子？这个东西没有完全没有世界的这种尝试，一点概念都没有的。对，那问题不在这里，问题在怎么会有中国这种国家干这种事情？这才是奇怪的地方，牙裂头不牙裂鼻啊！就这个是一个非常愚蠢的一个怪异的行为，而且这个怪异的行为，它像病毒一样继续还在扩散中，而且还找到一个正当性，认为说中国崛起，人民币伟大，这才是奇怪的。佩姐，之前我也被唬得一愣愣的，好像是哎，人民币崛起了，美军没落了，甚至讲一个很重要就是。连沙烏地阿拉伯跟中国来往都要用人民币结汇，可是我后来看到，那沙烏地阿拉伯怎么做？沙烏地没有错，我今天卖你石油，你用人民币给我。可是沙烏地阿拉伯在拿到人民币第一时间，竟然把它换成黄金，
对，所以你就说嘛，人民币到底能不能变得取代美元，变成是国际货币？当然不可能啊！为什么？因为你足不出中国啊！你拿人民币去换沙烏地阿拉伯的石油，然后呢，照理说沙烏地阿拉伯拿到那么多你的人民币之后，他应该要去跟巴西去买大豆啊，他应该去跟别的国家阿根廷去买其他的产品，对呀、这样人民币才能在全世界流通嘛！啊，哥哥、对，他应该拿人民币去换东西。对啊，因为这样子才是全世界才能流通嘛！哥哥，花钱。什么代志？什么代志？既然是他们的皇储拿到你的人民币之后，回到你的上海拿回你的黄金啊！所以换句话说，马上换黄金。对啊，所以换句话说，你的人民币还是从头到尾没有离开过中国嘛？所以我在等于说，我石油卖给你，你付我钱的当下。左手换右手，换右手，而且呢，我给你石油，对不对？但是我换回来是更具有价值的黄金啊，所以不是人民币，不是人民币，而且所以从头到尾，大家哦跟中国这个做这个所谓的人民币结汇的这个哦，其实都把中国当潘娜。那呢，习近平从头到尾都遇到了金光党，那个董事长提到的那个巴西的问题，那实在是太好笑了。从头到尾，巴西付出了什么？巴西也不过就是付出原本你用690亿人民币跟我买的大豆跟那些矿产而已，就巴西收到了什么？巴西收到了100亿美元的贷款，那就是你借我的钱，就他把100亿美元的钱就还给了美国，就到最后，那你人民币，你美国，中国借我美金。我现在用690亿，你给我的货款还回给你这一个贷款，100亿美金的贷款。对啊，所以从头到尾都是有遇到金光党的感觉，就是呢，其实呢，他从你身上榨出了这最珍贵的100亿美元。那就简单来讲，中国你等于是潘娜，这个潘娜的状况是连中国的帖子都笑翻了。中国的帖子，我跟你讲，他写得很好笑哦，他们也不敢讲得太直白，他写说。哎呀，这个交易啊，真的是每个人都是大赢家。怎么呢？第一个，巴西还了美债了，赢一次；第二个，巴西卖了大豆到中国了，赢两次。然后美国呢？美国减少了，就是这个啊，美国收回了美债了，赢一次。然后呢，美国呢，它自己本身的美元的价值当然越高，赢两次。好，那中国呢？中国美元少了赢一次，少了美元买到了产品赢两次，但是你这样听起来，你不觉得根本是反讽吗？你从头到尾，你的美元都少了，少了100亿美金了，你少了100亿美元，你怎么可能会赢？所以你就知道，这从头到尾哦，就中国的一个所谓人民币的国际货币清算的这个政策呢，从头到尾到全世界其他盟友国家，而且我觉得很好笑是，他不是要想说我要跟智利就用人民币结算吗？智利的理由很好笑，我的美金太珍贵了。美金太珍贵，所以美金不能出去，所以我要用人民币来结算。不仅智利，包括阿根廷，包括巴基斯坦、肯亚、内吉利亚这些国家，全部都是打同样的盘算。你知道他们讲什么吗？譬如阿根廷，他就说：“哎呀，因为我现在美元真的短缺，我自己阿根廷本身呢，美元只能大概只有美元只有大概剩下20亿，所以呢，我不能用美元给你买你的中国产品，我决定用人民币来买你中国的产品，而且呢，上看到440亿人民币。换句话说。”人家阿根廷是用人民币还你啊，换你中国的产品出去。那你中国从头到尾，你把产品卖出去是没错，但你收回来的从头到尾都是人民币。那你人民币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还是出不了中国啊。所以从头到尾，中人民币的一个清算的这个东西都是一场梦。而且，连俄国的央行都讲，你用人民币，他告诉他的厂商，告诉他的这个所谓的商业界讲。你用人民币你要小心，因为人民币不能自由兑换，你用人民币结算风险自负。对，所以你就知道从头到尾，虽然看起来俄国跟中国的关系非常好，但人家呢亲兄弟都明算账，头脑很清楚。他这一份报告讲说，他说第一个，人民币结算有风险哦，因为哦这个人民币的一个友好国家哦，包括像我们俄罗斯哦，我们这个货币哦都有局限性啊，就是不可兑换性很高，在国际上没有办法达到流通的情况。第二件事情哦，
这些中国人民币的友好国家哦，那个货币波动都很快，什么意思？就以阿根廷来讲，阿根廷的货币竟然贬值，今年都贬值了大概20%多，对，啊，所以它对美元的那个不断的飙升，所以就换句话说，你这个价，你这个人民币，你这个阿根廷的货币已经不具价值性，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说俄罗斯会傻到哦拿你的人民币推去跟阿根廷交易，然后换阿根廷的货币回来吗？当然是不可能啊，所以从头到尾的都是一场梦。好，所以维汉。另外就是，最近以色列到了美国。昨天我们谈到一个天大地大的事情，是美国要把它的载有核弹头的核动力潜舰放到了釜山，等于说放到了中国的家门口。今天更夸张了，今天你看到，哎，导播我们看这张照片，今天以色列参加了白宫的国宴，他跟拜登。两根根本就麻吉了，宝杰哥，我看了这个尹锡悦在美国的所有行程之后，我真的很羡慕韩国可以到美国去有那样正常的外交关系。我把它用我们台湾的观众朋友看得懂的话，这在白宫唱什么的？如果是台湾，就在唱“你是外亚第一啦”。为什么？你要知道哈，这一次的这个尹锡悦到美国去的外交手腕，他好厉害哦。他到了美国去之后呢，他到每一个场合，他都会量身定做我要讲什么。我既然在白宫跟这个拜登要见面，他就知道了他的幕僚很强。拜登常喜欢讲说身上流着爱尔兰的血统，所以尹锡悦马上投其所好，他就想说，哎，引用爱尔兰的诗人 Hill 的这个诗文当中去开始开场讲自由，哎，所以呢，你看拜登跟他就越讲越近，有没有？很高兴。那因为尹锡悦在韩国选举的时候曾经讲过，他很喜欢美国的一首歌，叫做《美国派》（American Pie）。所以呢，其实呢，现场就已经有准备了白老会的歌手唱完歌之后呢，由这个美国第一夫人讲说，那我们是不是请这个尹锡悦总统阁下来唱歌呢？他马上就唱了，唱美国派 （American 派），拉近韩国跟美国的关系。对，当场唱完以后呢，拜登他说我没有办法唱，但是拜登有备而来，他拿了就是写这首歌的这个唐麦克林他的这个签名吉他拿出来，所以就拉近关系。那现场还有谁？你要知道哦，这一场这个大概200-300人的这个白宫宴会当中，3.5小时，尹锡悦跟拜登越讲越麻吉，就是因为尹锡悦投其所好。那拜登也送他吉他，他还唱了美国派。现场有谁？有安杰丽娜·裘丽，而且有韩国到美国第一个大联盟的这个投手叫朴赞浩。然后在后也去了，对，跑去了，所以我看他很厉害哦。然后他所有的这些韩国大企业 ，SK 集团、三星集团、现代汽车集团，所有的会长通通都来了。所以这是一个这个非常成功的一个政商合谋的一个白宫的晚宴。但你要知道，尹锡悦他的这个晚宴唱美国派之后呢，美国的媒体都报道，而且美国媒体已经连续报道了好几天了。为什么？因为尹锡悦到美国的国会去演讲当中，宝杰哥你要知道哦，他演讲大概44分钟。44分钟当中，美国500多位的参众议员起立鼓掌26次，我算了一下，大概讲1分41秒就已经起立鼓掌。我从刚讲到现在，已经起立鼓掌2次了。所以你要知道哦，他为什么这样子？我刚讲，尹锡悦他的外交手腕厉害，而且他投其所好，还借花献佛。什么叫投其所好？刚刚遇到拜登就讲爱尔兰诗人，因为拜登讲到爱尔兰血统嘛。那你说到美国国会，他讲什么？他讲林肯。林肯呢？他在美国人，因为我跟你讲，美国人一听到这个以后，根本不用 Q， 全部起立鼓掌。林肯他的格里斯堡的演说哦，其实是美国人从小到大非常熟知的，而且几乎呢，这是林肯最著名的演说，就像金恩博士的 I Have a Dream 一样。然后呢，这个演说当中，它里面的用词富有诗意，而且几乎是文学作品。他讲完这句话之后呢，他讲说，林肯说什么？林肯说：“我怀着自由的信念，对同盟的信仰跟开辟新未来的决心，站在这个国家面前。”讲完，全部人起立鼓掌。这是林肯的、啊，而且他讲完，宝杰哥。韩国跟美国是在1949年建交，可是他在1953年的时候有一个共同防御联盟。那今年是几年？2023，刚好70年，所以他就要讲喽。讲完这个大鼓掌以后呢，拉近距离，他马上讲长津湖。长津湖战役，我跟你讲，这个谈到韩战，对，韩战长津湖，长津湖这个电影哦，在大陆是现在目前你看一直站起来有没有？他讲长津湖为什么？因为当时美军就是美韩是联军，对，大韩民国，然后呢去对抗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解放军嘛。所以呢，站在中国大陆的立场，宝杰哥，你要知道前几年这个事情非常大哦，因为《长津湖》在中国大陆现在目前票房是第一名，57亿人民币，台币200多亿，所有的爱国电影当中它第一名，第二名是《战狼二》。所以呢，中国大陆这个电影本来是在韩国要上映的，结果韩国的电影协会立刻讲说，你这个偏离史实，你怎么讲说我们韩国南韩你贬义了南韩，所以禁止这个电影上映。但是尹锡悦他在美国的国会直接讲长津湖。哎、欸，如果你讲到韩战，韩战就是美韩，就是美国跟南韩来对付北韩跟中国。对，那不就代表跟美国同盟去对付中国吗？那中国大陆不高兴怎么样吗？我现在是美韩同盟五十七十年嘛，
所以美韩当然同盟，那美韩同盟的地产战役是什么？就是长津湖。所以他举出长津湖战役，大家听完以后又站起来鼓掌了。那他告诉大家，我们的同盟是有意义的。整场演说当中，他是南韩的总统，他也讲哦，韩国永远不会忘记与我们一起捍卫自由的伟大美国英雄。然后呢，他要借此向所有朝鲜战争的退伍军人表达敬意，就是退伍军人，因为美国的退伍军人跟韩国退伍军人对于长津湖都抗议，所以他要讲出来。那你要知道，这个尹锡悦他在这个演说当中，我刚刚讲44分钟起立的26次，他讲最多的还不是大韩民国，讲美国32次，讲大韩民国27次，讲美国人都会普遍认同的自由讲了46次，这就是尹锡悦在国会的演说。而且你要知道，他还谈到了俄乌战争，你谈到了韩战，你谈到了俄乌战争。那在军事同盟对抗中国，不就讲明白了吗？他越讲越让美国的议员觉得说，我们应该跟韩国站在一起。所以呢，讲完之后，他在过程当中，我刚刚讲借花献佛，他厉害的地方在哪里？美国的议员最希望的就是跟地方的民众讲说，我们争取了什么。他立刻 Q 到讲完了长津湖之后，他说我们要讲2020年前几年，我们这个在三星半导体德州工厂创造了10000个工作机会。德国议员，德州议员嘛，看我马上站起来鼓掌，因为德州有工作机会，我德州议员嘛。然后再讲说，我们之后乔治亚也会有这个现代汽车的这个电动车。结果呢，乔治亚州的议员站起来，所以你看，短短44分钟站起来26次。好，讲完了以后，他要离开了，有点像赌神高进一样。所有的美国参众议员跑着围着他，那手上不是有一份尹锡悦的讲稿吗？帮我签 名吗？帮我签名，签名自拍合照，一走出去走了十几分钟，这么受欢迎，他受欢迎，而且他受欢迎之后，这个东西也传回了日本。哦，日本看到有发现说，这个尹锡悦这做法是对的，跟美国绑在一起啊，我们的这个岸田首相在干嘛？所以连日本媒体都讲说，希望岸田首相能学学尹锡悦，我们跟美国应该要更密集的结合。然后日本现在目前看起来也要把这个韩国呢列入 A 组的白名单当中，也就是说特惠国白名单里面了。对，他跟马斯克见面，这个韩国媒体也都报道，就是这个关税上面的减免。所以马斯克也说，好，我们会慎重考虑是不是也在这个南韩设超级工厂，就算没有超级工厂组装厂，也有超级工厂的这个电池厂。所以呢，尹锡悦这次去美国可以说是满载而归。玉凤，是拜登现在宣布，美国竟然进入了国家紧急状态。他是什么？他要他的国民兵，要在海外巡防队，让他所有的部队待命干嘛？要去缉毒，要去打击毒品。美国有这么严重吗？严重的要进入了国家紧急状态。好，我们简单来讲，美国拜登总统发了一个这个紧急命令，就是这个国际的这个毒品的一个走私，不用多讲。这个人，你觉得他是正常人吗？他当然不是正常人啊。可是你知道吗？现在在美国的街头会常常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导播，我们直接进画面，那个画面你看下去，你真的不敢相信，这是一个正常人。你看哦，他用四只脚在走路，还有两只手、两只脚，他是用爬行的。这些人是发生什么事情？因此，为什么美国拍得出来？因为他们在路上就有出现这样子的人，还用双手双脚在爬行。真的有这种活僵尸？对，然后呢，这些人其实发生什么事情？他们就是一个新型毒品，一个新型毒品入侵美国之后呢，他们现在每个人的，他们就是没有钱买 cocaine， 没有钱买 heroin， 就去买这个东西。然后呢，你可以看到呢，一个传一个，因为它非常的便宜。对，如果你买海洛因买 cocaine 的话，你可能必须要至少10块美金吧，一小小包，你10块美金大概300多块台币，可是这只要1块美金、5块美金，所以呢，每个人都在拿了之后呢，他就在街头就直接吸食，直接使用。但是你看到吗？很多的人其实都已经坐着轮椅了，真的。你会觉得说，他是不是原本就是有肢体障碍，所以坐轮椅又去吸食？不是，他们是因为吸食了这些毒品之后呢，才去坐了轮椅。那这个毒品呢，其实趴在那边那个也是。对，你看每个人，因为他们都站不起来嘛，站不起来，他根本没有办法来进行一个正常的一个生活。那这个东西呢，大家记不记得当初我们有讲过一个叫芬太尼的东西？芬太尼。但这个东西更可怕，这个东西叫创可。这个东西呢，芬太尼更可怕。更可怕。好，芬太尼是一个鸦片类的。那这个创可呢，其实什么东西呢？它是一个麻醉剂，但是麻醉剂不是用在人体上面，用在什么？大动物马的，剂量更强的。对，马的麻醉剂，然后呢，大象的麻醉剂。所以在过去来讲的话，美国他一开始没有注意到这个东西，因为他觉得说 FDA 觉得说这个不是人在用的，我们不需要去管制。但没想到有人有毒枭特地把它拉进来，拉进来之后，你这些东西呢，他们到最后用吸食，到最后会走水路，走水路灌进去身体之后呢，每个人都受不了。那你说除了他，你看他直接就用水路在灌注射，因为他的这个药瘾的越来越大之后呢，他没办法等待说他的药启用，对，所以呢他就是直接用水路注射的，对，用注射下去，你知道吗？他除了会成瘾，然后呢一直花钱去买，然后到最后阻断你的中枢神经之外，还有一个很可怕的事情，因为他是马用的，
是大象在用的，你的身体是受不了的，所以受不了之后呢，你的尾端，比如说你的手指、你的脚的话，会开始溃烂。溃烂之后更可怕的事情，其实它画面被我马赛克掉，它溃烂之后会长出鳞片，长出鳞片。其实简单来讲，它有伤口，有伤口之后你没办法第一时间去弄，它长出鳞片，长出鳞片的下一步，你只有一个路，截肢或是死。你不截肢的话，你就一定会死掉。所以过去来讲的话 ，San Francisco 已经在两个月内的时间呢，就有四起死亡了。所以陆陆续续，你看美国才几周而已，现在已经变成一个街头失乐园，几乎整个美国都要沦陷了。所以这个东西，这个创可这个毒品，如果拜登再不赶快用紧急命令把它给挡掉的话，其实美国这个遇到的这个影响非常的严重。是啊，我们看现在中国已经把手伸到了中东，除了他要跟沙特阿拉伯盖一个未来城之外，现在居然怎么讲？他居然在阿布达比，就是阿联酋，要神秘的秘密的去盖一个神秘的港口。对，因为呢，中国的海军一直有个问题，就是说他们没办法远航啊，他们没有办法远航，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美军在世界各地都有补给基地，对，可中国没有，所以中国一直希望呢，能够有五个海外基地，十个后勤基地哦，在2030年之前。其中一个就看上了阿布达比啊，这是他帮阿联酋盖的这个港口。对，这是他帮阿联酋盖的港口。那这个呢，帮阿联酋盖的港口过程中呢，美国情报单位其实呢是有曝光了，有曝光的时候就要求阿联酋把这计划给他 shut down 下来，不准再继续盖下去。当时阿联酋是答应的，可是现在新的秘密情报泄露告诉大家，现在呢在去年12月为止哦。不止水电已经接通啊，围篱都围起来了，还是盖了，都还是盖了啦。因为呢，这中国的141计划，这141计划就是在2030年之前至少要五个海外基地跟十个后勤基地嘛。所以现在变成是说阿布达比啊，这个跟中国的合作已经超过了经济文化，而走向军事的合作。这件事情呢，对于美国来说是个非常非常不好的消息哦。另外一件事情是啊。中国跟沙烏地阿拉伯开始做合作的过程中呢，其实呢，沙烏地阿拉伯完全想把中国那套维稳的方式拉到沙烏地阿拉伯啊，因为对于当地的皇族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安全而且诱人的计划。因为我们这样讲，中国现在已经要用数位人民币了，现在中国到处有监控系统，甚至中国有这个所谓的 QR code， 你等于说你的护照什么东西都在中国监视之下，现在要把这个所有的监控系统移植到沙烏地阿拉伯，而且这个监控系统呢，在沙烏地阿拉伯就叫 NEOS 的这种监控系统，它一样就跟中国的天眼是一模一样的，它会连接所有你可以看到的这个监视器，然后呢，连接你的身份、你的脸，然后你的讯息、你的金融，甚至呢，连你所有在网络上使用的数据，包含你有没有跌倒等等的，全部都会记录下来。你有没有跌倒都会知道，对，全部都会记录下来啊。那这个东西呢，当然了，如果呢你看起来是很方便，你以后再也不用带身份证，你就指纹就可以。可实务上，它是一个超级监控的方式啊。所以呢，现在目前来说呢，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啊，对他们来说，这是非常非常有兴趣的。你现在到了未来沙烏地阿拉伯的未来城市。你的一举一动，甚至你要去哪些地方，你用你的指纹看起来很方便，可是都被记录当中了。而且呢，不只是沙烏地阿拉伯，连埃及跟塞尔维亚也都在跟中国合作。你要把这一套输出去，对，全部都输出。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是有计划在全世界打造一个它的价值体系哦。只是它的价值体系是以专制维稳为手段嘛？那目前呢，埃及这个老大哥系统无所不在。对，老大哥系统。那埃及现在是这样子哦，要设置多少6000架摄影机啊，来及时监控每一条街道。这个6000架摄影机呢，光是摄影机钱哦，就要花$6.4亿。合作伙伴呢是华为啊，那塞尔维亚呢也要做这些事情。塞尔维亚对，所以就变成说中国不断的在输出类似的东西嘛，所以全世界各地开始慢慢有整个中国啊，类似他们的价值观啊、交换体系了。那目前呢，中国对于整个沙烏地阿拉伯之间的这个介入，介入到什么程度？这张照片吓死人了。中间呢是王毅，对不对？另外一边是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另外一边呢就是伊朗的领导人。你知道他们聚在一起干嘛？这样建交了。沙烏地阿拉伯跟伊朗建交，你要知道沙烏地阿拉伯很长一段时间他们国防的维持，对，是担心被伊朗打，是因为他家隔壁有个恐怖分子，他很害怕。因为你知道吗？逊尼教派、什叶教派，
他们是世仇哎，这是世仇啊！伊朗一直看不惯整个沙烏地阿拉伯这种浪费奢侈的方式。对，所以这些事情呢，就变成是说，整个沙烏地阿拉伯嘞，既然由中国牵起的沙烏地阿拉伯跟伊朗两个人的手嘛，那更有趣的事情是什么呢？到底为什么整个中国可以在沙烏地阿拉伯趁虚而入呢？为什么？过去都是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跟美国总统直接用个人情谊来去做互动，可是，在拜登时代呢？派遣现在全部降级到国务院这边来去做处理，可国务院不可能嘛，他根本不会理你，就是个政务官嘛。所以因为呢，沙烏地阿拉伯跟美国关系生变，中国趁机把手切进去这些事情嘛。所以现在啊，整个沙烏地或是整个中东哦，对于中国来说是最佳的盟友，因为人民币结汇中间一定要有货物，这个货物其实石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货物嘛。所以现在美国可能要回到中东去打外交大战了。好，但体会。我现在唯一不懂的就是，沙烏地阿拉伯整个中东这个石油区不是对美国很重要吗？为什么现在可以让中国长驱而直入？现在刚刚讲沙烏地阿拉伯未来最重要的未来城，现在是由中国的这个公司进去建设。现在连阿联酋，阿联酋跟沙烏地阿拉伯也是闹得很僵哦，是死对头哦。就阿联酋的港口竟然也是中国做的。对，中国那个港口已经讲很久了，而且提议很久了。那其实重点是说，最近这个局势的发展，是因为美国对中东的一个忽略的情况之下，慢慢的因为中东的石油价值以及它的战略价值已经降低，所以美国开始来讲的话，它也转移它的一个战略目标之后，它以地缘战略为主。这时候沙烏地阿拉伯它走出一个它自己的一条路嘛，而且它跟美国开始跟拜登政府来讲的话，已经闹僵了。所以接下来的话，其实我看的那个轨迹是这样子，其实沙烏地阿拉伯也不是跟美国不好，而是说沙烏地阿拉伯他跟中国交好之后，跟伊朗交好之后，想用这个东西来跟美国叫价。那但是因为你知道中东的局势非常非常复杂，一个国家卡一个国家，一个国家卡一个国家，你记不记得两伊战争八年，对，伊拉克跟伊朗打了八年，然后呢接下来叙利亚跟伊拉克也有问题，也门跟沙烏地阿拉伯也有问题，那不然阿联酋跟沙烏地阿拉伯也有问题，那以色列跟大家都有问题。所以你看到其实美国在中东的布局哦，也不用太过害怕，你就看整个局势的发展，因为到最后来讲的话，他们自己会翻盘的，自己会翻盘，自己会斗掉的，因为他们从来没有团结过，你知道吗？因为我以前就搞不懂说，你今天刚刚讲的，你这不同的什叶教派跟逊尼教派，你今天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斗就算了，那怎么会沙烏地阿拉伯跟阿联酋也斗？那你沙烏地阿联酋也斗也就算了，你居然跟埃及也斗，那你斗了也就算了，哎。就以色列跟所有人都斗，是啊，所以这个局势，中国局势非常非常复杂，所以我们不能够短时间来看待，短时间他可能在寻求短期的利益，但是对他国家来讲的话，他最后最终还是要走到回来的那一步啊，所以我从来不会觉得说沙烏地阿拉伯会跟中国有多亲近，他现在只是借由中国的利，然后现在转型，美国很现实。你现在没有那么重要了，我就不太想理你了。是的，现在最重要的是台湾，不是沙烏地阿拉伯，所以他当然会把整个战略重心转移到印太这个地方来。那对沙烏地阿拉伯来讲，他要走出自己的路。但是你知道有一件事情啊，就是说其实中国啊，跟很多国家，比如说俄罗斯好了，他跟俄罗斯之间，你以为他跟普丁之间很好吗？没有，不是友谊无上限吗？这个中俄之间也有很多很多利益纠葛，比如说在非洲，最近来讲，我们讲苏丹不是内部有动乱吗？那你知道说，其实啊，内部来讲的话，中国的势力被赶出去，即将被赶出去，为什么？他也得罪了瓦格纳集团了。为什么这么讲呢？其实我们说真的，回到中国势力被赶出来，你回到冷战的这个期间来讲的话，冷战就是在非洲就是代理人战争，就是美国跟苏联的这个代理人在非洲内部来讲争夺资源。但是现在苏联垮台之后呢，结果后来俄罗斯当然退却之后，中国顺势的填补在非洲的那个政治空间，结果大量的中国企业家、中国的投资进入到非洲，但是都抢什么东西？抢矿产、抢金矿、抢石油、抢能源等等之类的。结果你看到，原本在那边的俄罗斯的那个利益，整个就被中国端走了。那现在俄罗斯准备要回来，为什么？要拿回去？要拿回去啊！所以现在你看到发生在苏丹的什么事件呢？就是瓦格纳集团在尼罗河上游的这个金矿厂呢，现在这个集团跟中国的企业在互相斗争了，然后还有呢，中非共和国内部的有九名的中国人也被杀了，而且这也是跟俄罗斯的九名中国人是被瓦格纳集团杀了，所以瓦格纳集团是散布在整个非洲当中，他们的掠夺城池嘛，很多利益存在，他才能够养军队嘛，才能够有武器嘛，所以可以看得出来说，中国其实在非洲也得罪了俄罗斯哦，所以你说中国跟俄罗斯到底有多好，其实也没有到好哪里去，而在最近来讲，你也看到
菲律宾在南海跟中国之间在仁爱礁有发生对峙，一艘中国5201的这个海警船跟中这个菲律宾的两艘船啊，还有一艘船上面的载着大量的记者，然后去拍跟着拍，刚好中国差一点跟他撞上，差36公尺左右就要撞上了。那你看中国船那么大，大概2000-3000吨左右，啊，菲律宾的船那么小，啊，结果差点撞上，你不是以大欺小吗？所以大家要学一件事情，那小马可斯是不是应该学着尹锡悦，到时候站队到美国这边来？那这时候美国是中国的船，是，那你停的是菲律宾的船，对，那你美国是不是代表说美国的朋友越来越多？那中国你的朋友是不是越来越少？你不仅得罪了这个南海，你得罪了这个菲律宾，你得罪了这个俄国，你到处得罪人。这时候让人想到说，其实你习近平到底是在跟随毛泽东路线吗？好像也不是哦。为什么？因为毛泽东选集第一卷当中就告诉你一件事情，我们要到处多交朋友，而不是到处树立敌人嘛。那你如果这样那么树立那么多敌人的话，你的所谓的国际的统一战线在哪里？完全违背了毛泽东的这样的意志。好，慧晨，那就是国际局势真的是扑朔迷离，跟有时候跟我们外面看的不一样。以前我都觉得，新加坡很轻松啊，新加坡对中国人很好啊。他现在说了一个大杀招，现在中国人，你如果要去买新加坡的房地产，我要磕60%的税。对，他们今天宣布提高购买住宅房地产的额外印花税，而这印花税非常的高，你知道吗？它原本是这样，如果是外国人的话呢，买一户可能就是30%，他现在一口气 double 变成是买一户60%，不管一户两户三户任何户，反正至少就是60%，所以这个是非常惊人的。除此之外呢，他们针对他们自己新加坡的国民哦，也是拉高不到30%左右，然后呢20%左右。为什么会这样？因为过去这几年来，新加坡的房地产哦，被这个中国的资金哦，真的炒到一波又一波。现在的中国很多新加坡人真的是怨声载道，他说现在新加坡感觉上已经快要变成中国的殖民地了。为什么这样讲呢？包括他们以前新加坡去，你去他们很多地方都是新加坡小吃啊 ，satay 啊，一大堆有的没有的 ，bak kut teh 啊什么的。现在不是，他说现在竟然会出现火锅一条街，那谁来开的？全部都是中国移民的。然后呢，这个对当地的新加坡人来讲是觉得很困扰的。对，这个是新加坡。对，什么云南菜变成中国菜了？对，都变成。然后对于新加坡人来讲，他说：“天哪，我们以前是一个国际化的都市，我们各国东南亚的料理我们都可以看得到。结果我们现在仿佛回到了中国，仿佛来到了四川，怎么看都是一些中国菜，看了实在是都得懂啊。他们觉得是很受不了啊。那第二个情况是，他们就说，他们以前的第一代的新加坡人有钱，虽然很多，但是他们其实还蛮低调的。他说现在到处停的全部都是宝马。”然后呢，你什么劳力士呢？排队还买不到，全部都是这些中国移民哦，不断的就是在那边炫富啊，干嘛的？让他们真的是觉得有一种好像我们新加坡人感觉已经变成是底层的那种感觉，所以他们来讲现在是很不舒服哦。那还有一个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他们新加坡有那一种超级的那个别墅，就非常贵的，整个新加坡大概是2800户而已，然后呢就2层楼，可是它是占地哦，什么还有前面有自己的花园，在新加坡，对他们有那种超级别墅那种，然后呢，大概400平左右，你前面还有自己的花园啊，就是很贵很贵的。然后这个是一定要新加坡人来买，就是很多中国人去了很想买，他说不好意思，根据我们新加坡的法律，你就是只能新加坡人才能买。他说好，我不买，我租可以吧？他的租金竟然是本来从一个月大概6-8万那个新币，现在翻到26-28万新币，大家知道1:22台币耶，所以竟然是做贵成这样子。但是那些有钱的中国人还是持续不断的买，所以现在就对于这些新加坡的当地人来讲，他们真的生活有一种好像变成是新加坡宛如是中国的殖民地这种感觉。这也是为什么现在李显荣新加坡说挡就挡了，说挡就挡了。然后第二件事情，你知道李显荣今天非常不寻常的一件事情是，我们都知道在俄乌大战里面，其实很多的西方国家都因为美国关系所以选择美国，对吗？李显荣竟然要特别去说明为什么我们新加坡必须要站在美国队的理由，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里面有太多就是中国的移民，或者是说即使是原本是新加坡籍的国人，但是他接受很多讯息是中国的新闻、中国的讯息，所以他会有一种认为说你新加坡现在是不是有点反中啊，你是不是有点变成靠在美国那边美国小老弟那种感觉。所以李显荣竟然要特别去解释我们不得不一定要也要站在就是等距的一个情况，然后站在这个俄乌大战当中要必须要谴责俄罗斯的原因所以种种的迹象你就可以发现，真的中国影响新加坡的这个势力越来越大。玉凤，是，
我们看这画面，哎，这个在美国那个冰雹也太可怕了吧？对，其实极端气候啊，然后美国开始有通报很多的冰雹。那最可怕的是一个画面，就是说它的冰雹大小已经不是高尔夫球，而是一个手掌这么大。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手掌大的一个冰雹，这么大，这个大的冰雹打下去会死人的，你知道吗？然后呢，在那边有一个画面，我们来看一下那个牛。其实呢，他们是牛，外面在打冰雹，牛都受不了。对，外面在打冰雹的时候呢，然后他们拿手机在拍，拍什么呢？拍这一个游泳池，然后游泳池里面就看到那个石头啪啪啪冰雹打下来，好像石头在从上往下砸下来，然后呢有一头牛慢慢的走过去，然后呢被冰雹打到受不了的时候呢，他就开始小跑步。其实那个画面我们可以看一下，牛在逃命。对，牛在逃命啊。然后后来呢，其实很多人那个画面看到之后就赶快去问那一个，就这个画面你想想看哦，外面的一个游泳池，你会觉得说平常应该拿一杯威士忌，然后那边讲，结果呢，哎，冰雹打下来之后呢，那个牛原本是慢慢走，后面就发现哦，不行，牛也受不了，这个太大力了，胸大烂了。你从这个水池就知道，它也冰雹太大了吧？对，冰雹太大了。好，很多人就去关心这头牛，然后呢，那个主人说没事没事，这头牛其实后来呢，确定了，它躲到一棵树后面就没事了。可是呢，其实更可怕的事情是这一个画面，你知道吗？开，然后那个人那个司机还讲说，哎呦，这个东西呢，怎么下雨之后就变成冰雹？这个砸下来，你知道，挡风玻璃都破了，挡风玻璃都破，然后甚至他行车记录器也受到毁损。这就是美国它现在极端气候展现出来的一个冰雹的一个情况。然后你经过的地方，每个都是这样子，哗隆哗隆下下来，车窗碎了，引擎盖凹了。对，有一对夫妻呢，他去旅行的时候呢，车窗竟然碎掉，引擎盖也整个凹掉。然后记者去访问他的时候，他就以为说这是世界末日。我们在这边完全没有看到这个状况。那你说？平常这种冰雹就算了，到晚上的时候雷电，然后另外一个雷暴，雷电呢，我们看到画面，其实它的是狂轰猛炸的情况之下呢，然后变成雷暴。雷暴是什么状况呢？其实就是一个很强烈的一个热，一个强烈的气流的一个回旋。你看这个画面，当这个雷电啊打下去的时候呢，晚上是这个样子，完全都没有停的，所以呢打到最后已经像是在白天一样。到目前为止呢，其实到今年还没走到一半，美国因为气候灾难已经造成63个人死亡，这么严重。因为你这些极端气候出来之后呢，你会发现一个事情，就是龙卷风。在过去来讲，龙卷风的数量你看一直很平稳，然后呢到2000年再起来一下，到今年还没做完，已经是过去已经超过一半。